巧用阴墨石的水印画虎皮、鹦鹉。车老师一分钟来教你：一、鹦鹉嘴短，带钩，贴近脖子，下唇短胖，很可爱，凸起的大鼻子类似鸽子鼻。鹦鹉智商高，黑眼球位置要体现机灵古怪，勾出额头、头顶。二、调淡墨，笔头水分要大。精彩部分来了，用湿淡墨画它脖梗处的虎皮斑，一笔挨一笔，故意让墨阴斑纹条状逐渐往后撇，再往后笔触逐渐变大，墨色也可有深浅变化，喉部圆润，淡墨勾。三、勾出肩膀，继续点腹羽，巧妙利用阴墨产生的水印体现羽毛层次，逐渐画肩羽、画飞羽，笔触越来越大，颜色越来越重。三级飞羽、二级飞羽，最后是最外侧最长的三级飞羽，喉部花斑。四、尾巴较长，用笔灵动有浓淡，多用托笔。五、极淡的蓝色，不要太艳丽，画腹部、大腿、尾下腹羽，干笔衔接腹部。腿爪短粗，带钩，用笔干脆利落，但花青染嘴，不小心弄脏了纸怎么办？因势利导画铁链，你看他那不情愿的眼神，不服气，干脆给他来一套架杆吧。先给车老师点个赞，收藏起来慢慢看。